大家好，我是小慧，欢迎您来到我的频道，也非常感谢您百忙之中收看我的视频。纸巾大家都很熟悉了，每个家庭每天都会在使用。然而，许多人不知道，纸巾除了个人的使用之外，原来放到冰箱里也有意想不到的用途。接下来我就分享几个纸巾放在冰箱里的小妙招，方法简单又实用，1年下来可以省下不少的电费。学会之后赶紧告诉家里人。冰箱是用来给食物保鲜的，平时买回来的食物我们都会放到冰箱里面保存，特别是天气炎热的时候，一些食物放到室内很容易就会腐烂变质，所以冰箱也是日常生活当中必备的一种电器，可以延长食物的保鲜期。一般家里的冰箱都会塞满各种的食物，瓜果蔬菜、鱼类、肉类等等，只要是能够冷藏的食物，我们都会放到冰箱里面。冰箱里面的食物放多了，不但会产生异味，出现串味的情况，而且像一些水分比较多的食材，在保鲜的过程当中还会散发出一些水分，导致冰箱里面出现了水汽、水雾。冰箱里面的水分越多，运行的时间越长，那么冰箱耗电量就会越大，冰箱的使用寿命也会大打折扣。其实解决的办法超简单，平时我们可以用几个的小方法来减少冰箱的耗电量，延长了冰箱的使用寿命。下面就请跟着我的视频一起来看看具体怎么操作吧。方法1，防止冰霜。家里面的冰箱是不是特别的容易起冰霜？不要以为这只是制冷的效果好，结冰后不仅会增加了冰箱的负担，还会增加了耗电量。同时，瓜果蔬菜也可能会冻伤，滋生了细菌，而且这样使用起来很不方便。抽屉打不开，食材放不进去，清洁冰箱也变得麻烦。其实我们只要用一个小技巧，就能够轻松地解决这个问题。准备1卷卫生纸，这个在每个家庭都有，不用多说了。那么如何的使用呢？我们将卫生纸直接的放入到冰箱。纸巾的纸浆分子较大，具有较强的吸附能力，能够有效的吸附冰箱当中的异味分子，从而起到了去除异味的作用。除此之外，还可以吸收水分，有助于保持冰箱内部的干燥。在冰箱使用的过程当中，由于频繁的开关门或者是存放的食物本身带有水分等的原因，就会导致了冰箱内有一定的水汽。纸巾可以吸收这些水分，避免水分在冰箱内积聚，减少了细菌滋生的条件，同时也能在一定的程度上起到省电的作用。潮湿的季节或者是放入较多新鲜蔬菜后，纸巾的吸水的作用就更加的明显，这样可以有效的吸附了冰箱里面的异味和潮气，都达到省电的效果的，真的是一举多得。很多人担心会浪费纸巾，其实纸巾在冰箱里面放久了之后，只会出现受潮变湿的情况。那么我们就可以把纸巾拿出来放到通风的地方晾晒，等到晾干以后还是可以重复利用的，这样就不会浪费了。这个方法是不是非常的不错呢？方法2，首先我们可以根据自家的冰箱的大小还有实质的情况来准备几个的纸巾。再来准备适量的茶叶，什么茶叶都是可以的。大家都知道，茶叶平时主要是用来泡茶喝，其实它不仅如此，茶叶还具有很强的吸水性，并且还具有除臭达到清洁空气的作用。现在我们将这一把的茶叶放到纸巾的里面，接着我们还要准备一些平常所用的食用的小苏打。这时候我们需要准备1勺的小苏打放到纸巾的里面，把茶叶和小苏打都分别装进去后，
我们就把它包裹起来。然后我们用橡皮筋把它固定好，这样就做成了一个香包的样子。这样我们就可以把刚才制作的简易除臭包放进去，把纸巾做成这样放到冰箱的保鲜室里，既不占位置，又能够灵活的放置。如果冰箱内部的空间较大，放的食物较多，我们可以多做几个这样的纸巾包，每层放上1、2个，将小苏打和茶叶放到纸巾里，这样不仅能够有效的去除了冰箱里面的异味，还能够保持冰箱的清新。而且小苏打在这里也起到了干燥剂的作用，不仅如此，还可以起到一个消毒杀菌的作用，此也能够起到去除异味和稀释的作用。大家不妨做几个，把它放到冰箱里，作用可是不小哦。方法3，修复了冰箱的密封条。冰箱门频繁的开合，门上的一圈的胶条很容易就会松掉。你以为已经严密的冰箱门，实质上是有缝隙的。如何知道自家的冰箱门关的严不严呢？我们只需要1张的纸就可以测试了。现在我们就测试一下。先把冰箱门打开，放入1张纸巾，关上冰箱门，夹住白纸，然后我们用手来抽纸巾。如果纸可以轻易的从冰箱里面抽出来，那么我们就说明了冰箱的胶条松了。那胶条也就是冰箱的密封条，它的好坏就会直接的影响到冰箱整体的工作时的密封性、保温性、制冷效果和使用寿命等。冰箱门关不紧时，压缩机就会因为冰箱的温度达不到要求而不停的工作，导致了用电量的增多。这时更换冰箱密封条，或者是用吹风机的热风吹几分钟，让密封条变得紧固。吹完热风后，我们把冰箱的门关上，使劲的按压一下，使其收缩变得紧实，一直按压不动，大约需要2到3分钟。现在我们可以再放1张纸来测试一下冰箱门是否关紧了。再次的打开冰箱门，把纸巾夹住。现在试试，稍微的使劲，纸巾是拉不出来的。如果再使劲的话，纸巾就会烂掉了。这样简单的测试操作，冰箱门的密封性就会大大的提高了，冰箱就不会一直的高效的运作了。这样1年下来也节省了不少的电费，还可以大大的提高了冰箱的使用寿命，虞之良得。怎么样？以上的3个方法是不是既简单又实用呢？好了，朋友们，今天所分享的视频内容就到这里了，希望本期的视频内容能给您带来帮助。最后也非常感谢您对我的支持和鼓励，我们下期见。